今天我们录取报告影片。首先，我先打开静态跟动态网页。对，一开始我们先介绍 SHP。一开始我们先说 SH。然后再来新学号。问你要不要 ？Yes。那就会转换成主体能看得懂的档案，然后再存档。再找，这就是我们刚刚的。再来吧，Copy Key 到公，就能看到完整的档案内容。跑到个人GitHub设定找，这边 SHP。之前就存过，如果要重新的话，可以新增。然后再 PuTTY 设定。首先我们先打开，一开始先到 SH 里面找这个 AUTH， 找你放的你的钥匙，然后再到 Session 寻找，这个一样。Save Open， 这样就完成。再来介绍第一页账号建立 blog， 相对前面比较简单，只要去 Google 搜寻 blog， 然后建立自己的网址。然后我之前有办过，我之前发布一篇，这边还可以再修改。我放我PuTTY设定，再可以开始建立 blog。首先我先打开。就会跑比较久一点。先去找 Panic， 然后一开始我们先修改两个资料。先把它改成我自己的学号跟 wcm2020， 然后远端可以讨论的讨论区，就是改成我自己 GitHub 的 blog。然后再修改 Markdown，
在这边，我是先找一篇 XHP， 一开始就是先复制下来，然后再用 GitHub， 然后这个图片就是复制图片位置，然后再进行里面修改。就这样，然后终于可以去留言。然后现在讲的最后一个是 CSS 网字建立方法。首先，我们先去 GitHub 建立仓储，这边打你想要的名称。我是随便取一个，然后再去随身系统，随便建立的先建一个纪念品，然后打入实验室，然后 git-clone 自己仓储网址 ，git-clone 自己的仓储网址，还有 git-module-add， 然后里面就会有个资料夹。那边就有一个资料，然后我们再把这边复制到外面，将你网页调为文档，然后我们再进入实验室来定义，然后 tools 共，如果你想要停止就按 stop， 然后你的网站就成功建立出来，网站就这样成功建立出来。报告就到这边。